丘祖誰訓密？誤教後輩門人之俗，而等吾師既入玄門之正教，必通宿世之善根，一證今生之福果，以修來劫之不墮。若有向道之真心，當遵太上之法律。奈何門人不知自覺，只圖道教一道平生，不知玄科而有禁戒，粒米文錢皆具有所關係，乃世人之高知，農夫之血汗，非用心而難消，豈無功而可受？愚等愚迷，不自揣測，不肯修持，反而本教無功，便隨外道有益，以致奸盜邪淫，損人利己，或分酒賭博，壞教敗宗；或燒煉假術，哄騙迷人，或信頭旁門，毀謗正教。此事無賴種種不堪，豈是正教之所謂乎？且莫說爾等後學之輩，即天神有過則敵其位，地奇有過則降其職，神仙有過則度其塵，鬼神有過則滅其職，君和有過則失其國，軍僚有過則加其刑，士人有過則削其名，庶人有過則掠其福，一切各惡，各有所歸，何況爾等作業者，其無報應乎？誤教後輩門人，當只閒處揣心，出家所為何故？蓋為看破塵緣，輪迴苦惱，方為盡道，豈可反造牽由，重增業債？法有三成，遵依本教而行，量力而進，立志而守，苦心而修，方是出家人之正路也。夫上聖者，修真養性，苦自參玄，正虛無之妙道，發天地之正氣，除塵世之冤牽，趕行方便，大制陰功，子後3000功滿，八百行完，然後身超三界，位列天師耳。或跨聯河而朝金闕，或架彩鳳而赴瑤池，千真恭敬，萬聖護持，與天地同體，日月同明，豈不為出家人之大丈夫哉？夫宗聖者，秉心演教，禮參誦經，奉太上之科法，禮天尊之寶號，信心懇圖於聖前，虔誠齋戒於廟中，清淨身心，禪讓大道，一念純真，上傳正法，運用滅道之時，自有善神擁護，或順皇宮，或新官府，或為君王而明燈九五，或為卿相而位列三台，那是萬民景仰，四海投歸，人中殊勝，豈不尊乎？夫下聖者，修宮建廟，印經造像，修橋補路，戒殺放心，施茶寫藥，推慈善之本，捨慳貪之意，周濟窮苦，低下維心，尊師敬友，接待往來，愛老惜貧，以待公行圓滿，自有金銅接引，轉化為人，得生富貴之家，一生受用無窮，豈不快哉？如此修為三成之法，句句分明。若不散者，不除酒色財氣，不如還俗歸家，染苦為樂，隨心所欲，任意所為，豈不樂哉？如何久戀圓門，迷而不散，造下無邊罪業，果報難逃。過世之時，看待推垂，有志者成，可以深入；無宿緣者，可以速退。不然造就加倍。吾甚憐憫，為此訓言。尚有見訓者，回心敏訓者，轉念重整綱志，痛改前非，勇猛精進，成辦道業。聞者開悟，見者開發。散悟者，回光之心也；開發者，反照之意也。如不早覺，永失真性，一墮命途，常沉苦海，化為異類。到此之時，悔之何及？聰明達人，仔細思之，今生錯過，大道難遇矣。